没人。OK。谁要睡觉了？安安捡到石头。哦，爱丽猫睡觉，我知道。我以为是其他人要睡了。有了，打开呀。好油啊 ！OK， 这把选手配枪。哎呦，指甲哎！你们人那么好，指甲不剪，那我就笑纳啦，嘿嘿。留给你的。这边还有个金，自己没看到。换暖一点啊！金奖课。这边还有个蓝甲。嗯？刚才哪里有人？雪地班应该会有人吧？他不用了，他没枪。是吧？基本上是记，是对面记吧，不是我记吧？帮我跟大哥说，他的平行真的很顶。OK， 你自己听到了吧？我枪都很顶啊。呵呵，呵呵，是哈。就最喜欢你这样顶的。哎，感觉有点怪怪的。就喜欢你这样顶的。来了来了。好像哪里怪怪的。怪怪，真的怪。哨兵。哎，怎么这崩啊？靠腰。我。我知道啊。往后跑。好色，插西哥哥。哥哥不累，我就不累。咦，大小，好恶心哦！他们去找着了。看是哎。没梦想啊！靠腰嘞！哦，有人蹲你是吧？救命！我上楼看一下，我刚好像听到声音。你后面。好，看好吗？就他。两只还在里面。